欢迎收看纽约华人往事。大家好，近日在曼哈顿唐人街发生一起高空坠物意外，挂窗式空调从公寓坠落，只差几寸便砸中一名6旬华裔，但其手臂仍被划伤。辖区市警5分局及救护车赶到现场，受害人婉拒就医。市警提醒民众需定期检查窗机的牢固情况，以免酿成惨剧。根据报道，案发时间是6月22日下午2点半左右，案发地点是纽约曼哈顿唐人街白野街85号公寓楼前。受害女子是现年67岁的陈女士。陈女士称，她当天从哥伦布公园做完锻炼后，沿街白野街西行，准备回到住处。谁知当她刚行至街白野街85号附近时，该楼3楼一户住处的空调从天而降，轰的一声，正好落在她的面前。碎片还打到她手上，她整个人都吓呆了。而该楼楼下金星蛋糕店伸出的招牌也被砸歪。当时在白野街过往的路人很多，不少民众也纷纷被眼前的景象所惊吓。有青年见状后立刻呼叫救护车，救护人员赶到现场后对陈女士进行身体检查。陈女士说，当时急救人员测我血压飙到200多，他们要送我去医院，我因为听不懂英文没有去。陈女士返家平静后，前往5分局报告了相关情况。陈女士表示，自己虽然身体没有受伤，但这次经历让她出门时心惊胆战。她称，这几天也常常做噩梦，睡不好。我如果那天再多往前走一步，可能就没命了。陈女士指出，落下的空调应该是没有做好后方支撑，导致空调掉落。对此，有律师表示，空调一般重量较重，从高处落下如果砸到行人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通常情况下，实际对空调负有控制权的人对于造成的伤亡有直接赔偿责任。如果是类似于白野街85号这样的住宅公寓楼，空调可能由房东或由租客安装。如果受害人不清楚是谁安装的空调，可以将房东和房客一同告上法庭，在庭上厘清责任。律师建议，如果遇到此类意外，是否获得赔偿与受害人受伤情况有关，无论是身体还是心理上受到创伤，最好都要有相关医疗证明。他建议，受害人应当场及时取证，如果情况严重，还应报警以留下记录。由于空调落下砸中行人一般会导致严重的伤情，赔偿在几百万到几千万不等。以上就是报道的全部内容。所以说，遇到什么事可以先质询律师，在纽约很多律师都能免费咨询的。关注纽约每天的新闻，请订阅点赞我们的频道，谢谢你们。